如果把畫面綁住，你絕對想象不到這會是一隻博美的叫聲。畢竟狗狗無論怎麼叫，聽起來都應該是汪汪汪的，而不是像視頻裡這樣聽起來好像在喊。女主人表示，其實她也是第一次听到有小狗能叫出这种声音，而且自打会叫开始，她就從來沒有像正常的狗一樣汪汪汪的叫過。只要張嘴，必定就是這個鬼動靜。起初主人一家並沒有把狗狗怪叫這件事放在心上，都以為它是發育遲緩、智力低下，可能稍大些就好了。完全沒想到，它如今都長到5歲了，卻還是這個鬼樣子。有時候大半夜的，只要聽見外面有動靜，它就會時不時叫上一嗓子。這聲音聽起來確實是有點怪，很難想象這是一隻狗發出的聲音。因為這種奇葩的叫聲，它現在甚至無法再跟同類正常交流，因為它的叫聲跟別的狗狗相比，沒有一句語法是正確的。為了一睹狗狗悅耳的聲音，節目組在上門採訪時，幾乎把能想到的辦法都試了個遍，只為了能聽見它叫上一聲。可無論是給它播放同類的叫聲，還是怎麼挑逗它，狗狗始終一言不發。為了激起這隻博美的鬥志，工作人員甚至親身給它示範。但讓人抓狂的是，無論他們怎麼做，狗狗都是一副無所屌味的樣子。就算被主人舉着零食戲耍半小時，它也沒有表現出絲毫生氣或者想要叫出來的跡象，反而還不厭其煩地陪着主人玩耍。節目組眼看狗狗遲遲不上道，只能嘗試另闢蹊徑。他們安排其中一名同事假扮成快遞小哥，敲門示意後馬上離開。而屋裡的狗狗果然有了反應。這麼精彩的視頻要用新的設備觀看，最近換了新手機，看劇就是爽。大家換新後，舊的都怎麼處理的？像我每次換下來的舊手機、平板、筆記本都會叫轉轉免費上門回收，價格滿意現場打錢。我那台華為 Mate 50 Pro 還賣了2300多，吃着飯就把手機給賣了，特別方便。要我說，趁着舊機還值錢，趕緊叫轉轉上門回收就對了。這一個悅耳的嗓音出來後，女主人自己都聽笑了，她隨口答了句讓狗狗在門口等着，沒想到這隻博美卻好像聽懂了一樣，配合地回了主人一句。為了更直觀地對比出這隻博美跟普通博美的叫聲差距有多大，節目組特地請來幾位嘉賓參與測驗，把他們分別隔離開，然後請一位工作人員扮成老虎嚇唬這幾隻小狗。這麼一對比，這隻博美的叫聲就顯得非常格格不入了。而節目組也因為好奇，拿着視頻去諮詢了相關專家，想知道導致狗狗發出這種怪叫的原因到底是什麼。專家說，其實狗狗就跟小孩一樣，它們的言行舉止很大程度會受到主人的影響，所以很有可能是女主人經常發出這類聲音，被狗狗聽到後覺得很有意思，便產生了模仿的念頭。再加上狗狗有點討好型狗格，它單純的覺得如果自己的聲音跟主人保持一致，主人一定会更喜歡自己。正常狗狗在吠叫時是不會有這麼大幅度的抬頭的，但是它每次發出這種聲音都要拼命的仰着脖子，說明這種叫聲對於它來說也是非常不容易發出的。但為了討好主人，狗狗索性連狗都不當了，硬生生的讓自己適應了這種文化。當節目組把結論轉告給女主人時，她開始回想自己什麼時候發出過這種叫聲，結果還真有所發現。因為狗狗從小就跟她在一個房間裡生活，女主人的一言一行都被她看在眼裡，她每次打遊戲時都會不自覺的呀呀呀，通過這種語氣詞來發洩自己的情感，而這種聲音狗狗聽多了，就自然而然的把它變成了自己的叫聲。該說不說，這小狗的模仿能力確實很強，跟主人打遊戲時候的聲音不能說是相似，簡直就是一模一樣。看來私底下確實沒少猛猛的練習。弄清楚事情真相後，女主人一時間也有些哭笑不得。都說狗跟主人會越來越像，但放在她這裡已經不是像不像的問題了，簡直就跟自己親生的一樣。雖然狗狗的叫聲非常奇怪，但每一聲都是為了獲得主人歡心而拼命努力出來的結果，讓人感覺搞笑的同時還莫名的有一些暖心。這種乖巧聽話還粘人的小可愛，簡直就是我的夢中情狗。